青春跃动，精彩高雄。各位观众朋友大家好，欢迎收看由明传大学传播学院以及 MOE Sports 联合为你转播的108全国中等学校运动会的企业专场。我是主播徐湘宁。我是主播郭柔宇。接下来将为您转播的是高中男子军刀团体赛的金牌赛，而在左方的是永丰高中，他们的队员有苏伟哲、吴前许、吴前兴、李邦宇以及替补队员张康博。那在右方的中正高中要上场的是中研、中成燕、何炳汉、钟明翰以及替补队员陈博宇。没错，稍后比赛也即将开始，请您持续锁定，不要走开。那现在即将开始第一回合的比赛。第一回合永丰高中派出的是李邦宇，而中正高中派出的是钟明翰。那钟明翰呢，在前天的比赛中，前天的高中男子军刀个人赛的比赛中是获得了第一名，但是在那场比赛中，他在比赛当中摔下了高台，脚踝有所受伤，不知道今天这场比赛对他来讲会不会有所影响。目前看来呢，他的攻击速度还是非常的迅速的，并没有受到脚上的伤的影响。那永丰高中在昨天的男子组盾剑的团体赛中也是夺得了第四名的好成绩。现在李邦宇是以4-1领先于钟明翰。那也是拿到了本回合的赛点。那刚刚裁判对于内件是进行了回放，目前在裁判回到了场上，双方都没有获得这一分，比赛继续。很漂亮，在对方只剩一分就可以获得胜利的情况下，钟明翰抵抗住了压力，连续夺得两分，将比分追上来。
那同样这一分双方均未获得。那在刚刚的一击当中，永丰高中率先拿下五分，结束第一回合的比赛。现在永丰高中在第二回合是率先获得了10点，那目前领先于中正高中5分，比赛将进入到第三回合。那第三回合呢，永丰高中派出的是苏伟哲，而中正高中派出的是何炳翰。那何炳翰呢，也是在先前的个人赛中获得了第3名，非常靠前的一个排名。裁判还是对于这一届进行回放确认，请稍作等候。Yeah.
中这一分是判给了中正高中。非常快速的一个拨打，连续的得点也将比数越拉越近。同样先拨挡再击打，目前双方持平。本轮的开始，中正高中的钟成彦就和秉翰就连续夺得了六分，直接将分数追到了11-11平。现在双方的比分是持平的，中正高中也是奋起直追，直接追回了五分。这一分是归给了中正高中。非常的漂亮，快速又准确，而中正高中现在只要再夺一分就能获得本轮的胜利。那对于刚刚那一件和秉翰要求裁判观看回放去确认，目前两位裁判也在紧张的讨论当中。那裁判还是在进行讨论，可能还需要再稍等片刻，才有一个最终的结论。那是最后将这一分给了何秉翰。第三回合也以15-13结束了。中正高中非常漂亮的将比分超过了永丰高中。
那目前进入到了第四回合，第四回合永丰高中派出的是李芳宇，而中正高中派出的是陈博宇。刚刚那一件裁判也是再次进行了回放，盾剑的攻击速度是非常的快的，所以有时候裁判也不能马上的确认。高中也是把分数追平，好，现在裁判已经确认完毕，最后将这一分是判给了永丰高中的李邦宇。那目前比分也来到了有三分的差距，逐渐拉大。那现在目前场上有一些情况需要做确认，所以还在等待当中。
杀是由于刚刚左边选手永丰高中的选手得分被加了两次，所以中正高中的教练提出了异议。好的，目前双方选手打平。非常漂亮的一个波挡反击。那中正高中是由再次将分数追回，而陈国宇也是要求进行回放。永丰高中只差一分就能结束总分数，那中正高中也是顶住压力又追回了一分，看看最后这一届很漂亮，那中正高中就赢得了，就这样拿下了第四回合。目前比分是没有被拉开非常大的差距，仅有一分之差，所以对于最后的结果还是有很多种可能性的。那我们也期待一下接下来选手的表现。接下来第五回合，永丰高中上场的是苏伟哲，而中正高中上场的是钟明翰。又被永丰高中追平。那现在钟明翰要求要观看回放，对刚刚那一件进行确认。现在裁判还在进行讨论。那这一分是重新判给了钟明翰。见呢，苏伟哲是也同样要求要观看回放，确认最后的判断，但最后裁判还是将这一分判给了钟明翰。那裁判是在对永丰高中的教练进行解释，最后确定没问题，比赛继续。那比赛来到了半场，每一分对于队伍都是非常重要的，钟明翰也非常的激动。
在第一回合的失利后，周明汉在第五回合是展现出了他第一名的威力，直接连夺四分。来到了第四回合的赛点，第五回合的赛点，那周明汉非常成功的拿下了最后的一分。那裁判对对方选手进行了解释之后，还是将这一分判给了周明汉，连续夺得五分，丝毫不给对方选手任何机会，将两队的比分差距拉到了五分之差，中正高中暂时领先。而现在第六轮也即将开始，永丰高中是派出吴前兴，而中正高中是何炳汉。中正高中非常顺利地拿下了这回合的第一分。高中也是在好几轮好几线下来将比分慢慢的追平，现在仅有两分之差。现在裁判还在对上一届进行确认。那现场双方队伍的加油团也在为他们进行加油，刚刚那一分裁判最终是判给了永丰高中。非常快速直接将队友逼到了底线，但是何炳汉一个非常好的反击，直接得分，很漂亮。那现在比分又拉开了，目前是有四分之差。那何炳汉也是
达到了30分，结束了第6回合，以4分之差将进入第7回合。第7回合，永丰高中派出的是苏伟哲，而中正高中派出的是陈柏宇。那陈柏宇呢，在之前的个人赛中也是有第6名的好成绩。目前好像是有一些事情需要商讨下，应该是选手名单的问题。那进行确认之后，比赛即将开始。非常的漂亮，在第7局的一开始，陈柏宇就以一个非常快速的攻击夺得了第1分。那也是直接将对手逼向了底线。刚刚的进攻非常的猛烈，但是被对方拨挡及。永丰高中要是想要追赶上这段差距，是需要更加准确的攻击。裁判还在确认。现在是确认完毕，最后将这一分判给了苏伟哲。很漂亮，那中正高中的选手是越打越激动了，毕竟已经来到了整场比赛的后半段，那他们仍是保持着有5分的优势，所以其实对这场比赛，他们队友都势在必得。现在来到了第7回合的赛点。现在是判给了永丰高中的苏伟哲一张黄牌。
前陈柏宇打出了最后一箭，目前比数35-29，结束第七回合的比赛。那下一场即将上场的是来自永丰高中的李邦宇，和来自中正高中的何炳翰。高中有着6分的领先优势。只要再夺得4分，就可以提前结束这个回合的比赛。那刚刚那一分呢？裁判是判给了永丰高中。这场比赛呢，也是全中运剩下的最后一场冠亚金牌的争夺赛。所以其实现场有特别多的观众，目光都聚集在他们的身上。高中也是来到了第八回合的赛点，并且又将比分差距再次拉大，现在双方已经有8分的差距。回合以40-32结束了本回合的比赛，那比赛也来到了最后一个回合。永丰高中将上场的是吴前兴，中正高中上场的是钟明翰。那在最后一个回合，不知道永丰高中的吴前兴有没有机会为自己创造一个奇迹，把追回这有八分之差的比分。那钟明翰也是在上一回合的比赛中以5-0直接没有给对手任何机会，他在这一场的表现会是如何？
快速的一击，丝毫不给对手任何反击的机会，直接了当的拿下了这一分。同样是一个拨挡的动作，然后用力踢下去。那目前领先了10分，同时中正高中也再夺2分就可以结束本场比赛。整场比赛的赛点，那下一届是否中正高中就能获得胜利？非常漂亮的一击。那中正高中最后是以45-33战胜了永丰高中，获得了高中男子军刀团体赛的金牌。以上就是为您转播的高中男子军刀团体赛的金牌赛，在这里我们也祝贺中正高中获得了这场比赛的第一名。没错，全中运的转播工作也即将结束，辛苦明传大学传播学院和 MOE Sports 全体工作人员。在4月28号，我们也将为您转播108全大运的击剑项目。如果您不想错过我们的直播，也可以点击订阅 MOE Sports 的 YouTube 频道，并开启小铃铛。我们4月28号再会。